大家早上好，欢迎收看 Go Markets 每日盘前解析。今天是1月27日，星期三，我是 Joy。首先，我们来看一下美国三大指数的情况。昨夜，美国三大指数小幅收跌，道琼斯指数收跌0.07%，而放科技股普遍上涨。其中呢 ，Facebook 上涨了1.45% ，Amazon 和谷歌呢都上涨了接近1%，而微软呢在刚刚公布了第四季度的报告。报告呢超出了市场的预期，目前的盘后价格已经上涨了6%，非常的不错。而芯片股呢普遍有所下跌，我们所熟知的台积电今日下跌了差不多有3%，目前收盘价是$126.64。而人造肉公司 Beyond Meat 呢盘中一度收涨超过40%。Beyond Meat 呢在盘中发布声明称，将与百事可乐呢战略合资企业开发和销售由植物蛋白制成的零食和饮料，引发了市场的关注。而今天早上呢，美国首位女财长耶伦宣布就职，而她任内的第一个任务呢将是推进美国1.9万亿的经济刺激法案落地。这项举措呢将继续会让美国的美元承压，并且进一步推高黄金、石油、澳币和股市等价格，需要投资者们密切的关注。现货黄金的走势依然焦灼，目前的报价为1850美元每盎司，白银现价25.44美元每盎司，欧元对美元现价1.216。四小时图呢已经出现了头肩顶的形态，并且跌破了上升通道的中部支撑，那有可能继续下跌至通道的下轨，大约是在1.191的位置。而英镑呢最近受到新冠疫苗接种人数暴增而上扬，目前的报价呢是1.3738，创出了自2018年5月以来的新高。继续保持长线看涨英镑和英国股市的一个看法，那英国的富时 FTSE 100指数呢依然受到市场的一个追捧，毕竟它是属于价值洼地，那相信呢这两项投资能够给有耐心的投资者在未来带来丰厚的回报。那今天呢这就是我们每日盘前解析的全部内容，喜欢的朋友请关注转发并收藏，谢谢。 Go Markets 在线交易首选券商。